吃了，排骨不辣的。那天逛淘宝看到一个这种超可爱的计时器，咖啡壶一样的，然后我买了一个用，看好不好用。烤这个麦片大概总共要烤半个小时，但是隔10分钟左右就要把它拿出来翻一翻，所以我现在定时是先定10分钟。
喵喵，阿喵。谢谢。哪一个爱给你挑一个系列好不好？我要自己。就这个很好。我感觉就像这样。还不黑？你看天怎么还不黑呀？老板。我不要喝了。这个可以加汤的吗？